意，你更新了个啥？我动不了了。你知道我有多绝望吗？我想了想，决定切屏试试管不管用。OK， 没用，那就只能重新登录了。因为想着第一局一般都会有人进，所以只能赌一把了。看猴哥以最快速度登录游戏，教学博主可不是说着玩的。快快快！怎么加载这么慢？对手都快到终点了吧？现在遇到了更新后的第二个问题，退出游戏重连后会强行变成30帧。刚毅，你看我这视频像不像 PPT？ 你知道我跑的有多难受吗？你不知道，只有我知道当时的感受。OK， 看到这里是不是觉得我还有希望？没错，我当时也是这样觉得的。当时还想感谢那些人机，但是他出现了，一位捣蛋鬼正抱着箱子出现在我面前，把我最后一点希望给磨灭了。成功速8扣了23分，你知道单排夺冠加多少分吗？只加10分，这真是令猴感到悲伤。还有你更新的道具音效，捡个道具你还弄个音效提醒我，是怕我不知道我捡了道具吗？你以为这就完了？听听你那回溯音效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我窜稀了，把音效换回来吧，别整得花里胡哨的。实在不行，弄个道具音效开关也行啊。记住，这不是吐槽你，是一个玩家用23分来告诉你这次更新的 bug， 赶紧去修复 bug， 别再寒了我们玩家的心。